从没见过这么牛叉的男人。他真的在荒野抓到了野生佩奇。别问为什么可以吃野味，我都熬了20几天，当然是看见什么就吃什么了。左手佩奇，右手跳跳虎。但面对几百斤的猛兽，咱们的贵族哥绝不能硬闯，只能靠智取。早上的5点70，庇护所外面就传来一阵窜草声。贵族哥伸出脑袋一看，竟真的是一头野生小佩奇在觅食。沿着足迹查看，判断他应该经常在附近徘徊。于是贵族哥抄起家伙，就在附近准备布置一个陷阱。他一边刨着坑，一边警惕着周围的动静，这都是野生贵族的基本常识。随后用2个带钩的木棍插入地面，再用麻绳绑定一根富有弹性的束胸。为了确保有充足的力量捕获到猎物，他还特意做了一个支架。从远镜头可以看得出，即便贵族哥拥有王霸之力，也感受到一丝丝的费劲。你就知道这个陷阱有多么的狠了。被麻绳绑定的细棍卡在中间，带圈的麻绳就是陷阱圈，只要轻轻一碰就被弹飞数米。兄弟们，牛不牛皮的话咱不多说。为了骗过高智商的野生佩奇，贵族哥又在陷阱下面铺了一层枯叶，周边还插入一些树枝杂草，以更好的让他踩中陷阱。一切准备就绪，静等待猎物到来集合。次日清晨，贵族哥正狗狗祟祟在草丛观望。从模糊的表层来看，这头少说的有个250斤吧。确保没动静后再上前查看，原来野生佩奇早已嗝屁。开心的他手舞足蹈，回到庇护所背起行囊，就跌的往别一赶。此次抓捕任务顺利完成。